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简科技，我是简哥，一个专注于不标准普通话的科技解说。今天为大家分享苹果手机如何隐藏应用。iOS 10版本我已经在10月23号的时候已经分享过了，大家如果不知道的话可以去看一看。首先大家看一下，我这个是 iOS 11的版本。我们长按应用，当它抖动的时候，把你想隐藏的应用和另外一个应用放在一起，这样它们就会形成一个应用夹。然后我们将这个应用夹拖到下面这里，我们再把手机的 Home 键连续按两下，出现这样的页面之后，我们把这个文件夹拖到上面就可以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的天天 P 图这个界面是没有了。如果你想使用这个应用，我们下拉手机，在这个搜索这里输入你的应用名称就可以了。如果你想恢复，我们只需关机后重启就可以了。下面我再来教大家如何一次移动多个手机应用。同样，我们长按一个手机应用，当它抖动的时候，我们拖出一个应用放在中间，然后再选择你想移动的应用就可以了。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应用个数的统计，选择完之后我们把它移动到你想要的界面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